张连珍哈，那个声音来自意大利公路上过来，走亲是浙江瑞安的瑞安高楼的，我是传统行业是做包的啊，非常感谢杰森老师、文飞老师上的这么好的平台。我今天晚上跟大家就是说分享一下哈，我老公那个鼻炎哈很严重的疫情啊，就是说我老公是17年来意大利的，他那个时候出来嘛，别人说意大利的那个滴鼻子的那个药水很好，叫我去买来给他用，他说滴鼻炎好的，然后还有那个吃免疫类的，就是说那些吃的也有，那个很麻烦，都要放到冰箱去的，今天吃了就要放冰箱去，明天再拿出来吃，吃了就要放进去哦，这样子的。那个我老公就连续大概吃了3、4年吧，那个有时候买来给他吃吃，那个鼻炎药就是每年都有接着滴的哈，这个滴了就是说滴久了好像没什么效果，又放那个滴久了好像没效果，就放这个这样子，也用了好听几年。起来林真他那老师，个鼻炎很严重，就是说嗯哼，听起来林真老师，就是说你先生这里就是有这个啊，慢性鼻炎的困扰，你听得到吗？啊，慢性鼻炎的困扰，对不对？鼻炎慢性鼻炎已经在中国很严重的哈，就是每天早上起来打那个喷嚏锅要打10几个最少这样子的，每天早上眼睛一睁开就是这样子。那个然后来意大利哦，就是再加上又有发粉，他那个鼻炎就更严重。3、4月的时候嘛，他就是有时候那个鼻水流出来都要纸巾塞起来在那里做工这样子的。哇，那可想而知，就晚是我上睡觉的这个质量也会被影响。对晚上睡觉，他都是嘴巴张在那里睡的，他都是睡不好的，那个鼻子整个都堵住的。嗯，那是会非常，然后我就嗯对，然后我就去问医生哦，我那个人比较爱好嘛，他那个鼻炎那么严重哦，嗯，我就去问医生，那就说叫他那个又另外给他放一种那个滴鼻子的药水，然后药哦，他就给他那个叫他早上晚上滴这样子哦，他嗯，一天滴2滴好一点这样子，然后就是说我是从前年嘛，2022年7月份接触这个我们这个安利的哦，有出来的。我觉得这个吃了就是说我自己嘛改善了嘛，就是身体状况哈，吃了很好嘛。以前我也是一个亚健康身体的哦，就是我也是很幸运认识了我生命中的那个贵人林林清老师哦，然后他给我介绍那个秀梅老师那个健康顾问，他就给我就是说给我建议嘛，秀梅老师哦，我就把我自己的身体就是说改变很大，治好了那些慢性胃炎啊。脚水肿啊，反正很多毛病了。就是说，后来我老公那么严重，我就问秀梅老师，我说我想配那个幸福餐给我老公吃嘛，就说那个鼻炎那么严重哦，然后我有天天有学习哦，我就很想给他吃。刚开始他也是拒绝的，不愿意吃的，不愿意吃，我好像也无所谓，我就是先给他配一套这个幸福餐嘛，就是说哦，这个卵磷脂2瓶我打成粉，然后这个纤维粉哦，这个是一条一条的哦，我就把它拿出来剪掉，全部都放在那个蛋白粉里面哦。还有一盒那个奶昔我这个幸福餐是刚刚备起来还不久的，这里还有很多哦。奶昔就是说现在的路上还没有到，我又订了，我就这嗯，样子一起备起来给我老公带工厂去，就是这个摇摇杯里面就这样子泡起来喝，这样子哦。完了，然后他喜欢喝嘛，他喜欢喝，我就那个，然后就这个蛋白粉很香的，我们备起来给哦，他哦，奶昔这个是什就这样子。么什么胃口的啊？是巧克力还是香草的啊？我这个是香草的，很嗯香的，然后纤维粉，然后这个卵磷脂液磨成粉哦。我们这个嗯蛋白粉啊就很好泡的，他就每天早上这么调根，打2条根这样子泡起来嗯，喝。然后他喜欢吃嘛，反正他说这个味道好哦，他不吃稀饭的，在工厂里，一般早上都是饿肚子的，不吃的，面哦，包也说吃怕了也不吃哦。嗯对，然后他这个喜欢吃嘛，后来我就给他买了那个贝利健，我不是天天有在学习嘛哦，然后我就给他买了贝利健，然后鱼油，然后这个胡萝卜素哦，还有维 C 哦，然后大蒜片，我就这样子给他备起来吃，
他大概最多2、3个月嘛，那个鼻炎就基本上面就没什么。听到他晚上回家睡觉那么吃力哦，嘴巴没有张开那里睡了，就是睡起来声音也很轻了哦，都不影响我了，就这样子。那他就非常林正老师，因为我是那你先生这嗯边吃了你这边帮给他调好的这幸福餐啊，吃了嗯。多久啊？这边调理了有大概多久啊？带上去，先是这样子的，幸福仓是先吃1个月，吃1个星期，他说好喝，我就给他备了那个倍的劲了，倍的劲嘛，每天叫他吃1份哈，就是说这个一样吃1颗1颗哦，然后鱼油我叫他吃2颗哦，胡萝卜素我叫他吃2颗，然后这个维 C 也叫他吃2颗，这个大蒜片我叫他吃3颗，这样子配起来。然后他就说自己回来就说鼻炎轻松多了，没有那么严重了哦，他就这样子说，吃1个星期嘛，然后连续吃了3个月，反正他就说他自己吃好了，不用吃了。我说那你幸福餐要喝的，我说你在工厂里，面包也不吃，我说那个稀饭也不吃哦，然后我就幸福餐配起来给他连续都有喝，去年一直喝到现在都有喝幸福餐。然嗯，后偶尔就是跟那个鱼油，他就是偶尔还是有吃的。我叫他吃，我说你在工厂里，我说又不吃水果，然后又不吃青菜哦，他不怎么喜欢吃的哦。我说这个维生素 C 是给你补充的，我就这样子给他讲哦。然后这个胡萝卜素，我说都是给你补充的，我说这些，我说对你身体很好的，我说你以前那个鼻炎那么严重了哦，我说现在吃了好了嘛。说都是给你补充的，他后来就听我的，他就是偶尔就是吃2颗，就是现在1年了都还有在吃，反正效果很好对他来说。哇，你先生太幸福了吧？还好就有林正老师这个健康管家，然后让他就是在3个月调理了。然后原先听林正老师你刚才讲的，在意大利买的这些在药剂店买的这林林总总的治鼻炎的，然对后提高他免疫力的这些都不小心都放了过期了，对吧？然后就对的这样子对对对，扔掉。你有些药吃的药那个吃嗯的那些好像也是益生菌一样的它那个滴几滴你要不放到冰箱去就会没用掉的，那个挺贵的也是，就这嗯样子。然后那些医生给他也经常换来换去那个药还有那个鼻炎药。他们说你这个鼻炎那不严重，在这边这些药买过来要不要钱啊？都问他，他说一次买过来都要花100多块钱呢，还不用钱，那些鼻炎药都挺贵的，要20多块钱一瓶。然后吃的那些益生菌、吃免疫力的吃鼻炎的那些都挺贵的。我后来想想，我就给我老公讲，我说哎呀，我说我一个人去营养我说我们全家人都受益。就是说，像现在这个时候，像去年上半年疫情啊，反正这2年不是疫情很严重嘛，有时候我儿子有点发烧感冒啊，我都就给他吃一点那个维 C 啊、胡萝卜素啊、大蒜片啊，然后泡点蛋白粉给他喝了，他就见效了。但有时候他要是没胃口了就一开始感冒很严重嘛，没胃口我就把那个营养早餐一样就是打起来这些东西放在里面一起给他喝，喝了第2天就好了。这个我自己懂了，就是说那个，就是说我自己也觉得自己就是说很高兴嘛，就是说一个人许愿，全家人都受益。哦，是的，然后嗯，对，然后这个我老公他也很坚持，到现在有时候我说他说就幸福餐吃完了，他都不跟我讲的，他说我幸福餐又快吃完嘞，他就这样子我说吃完了，我说就再那个嘛配套给你们，我说这个又那么方便，我说就只要脑磷脂一，我说放在里面打碎就行了，我说你自己也会配呀，我就这样子我就这样子跟他说，想想你先生很我说乐意的把这个欧元放在你的眼前，说老婆帮我再买一套啊，就这么持续的喝下来，对吧？这样这个要杯里面这样子可以，他说5分钟就是说就喝完了，杯子也洗了，他说很方便，就这样子。我其想想，我实林正说，老师，哎呀，其实你先生的这个慢性鼻炎啊，他总的来说已经困扰了多久啊？他在中国已经就有7、8年了，然后嗯哼，来意大利我们17年，他是17年来意大利的，嗯哼，等去年才接触这个纽崔莱，今嗯哼，年才
才知道现在这个时候他也不打喷嚏，就是说那个鼻炎都也没有嘛。今年他才感觉到我这个吃了有效果的，他去年嗯。他都没说的，他今年回来都有说。所以从中国的那边已经有这个问题的存在了，然后人来到意大利过后也是依旧也是这个困扰着，所以还好就是3个月的调理，然后用上这个幸福餐跟刚才林子老师这边额外的这个营养补充嘛，然后就这么样调理过来，让他自己找回轻松的鼻子该有的正常功能。头3个月他很坚持吃的。嗯，嗯，自动自发说那吃的，对个吧？早上晚上他很坚持吃的。我就给他讲哦，我说你要坚持吃的，不坚持吃没用的。我说那个就是我说早餐嘛，本来我就天天我有时候我也现在也是一个就是说营养培训师，我有空就跟秀斌老师学习哦。然后我自己呢有空也天天晚上有时候有上什么课学习。哎呀，我想想，我说我就跟我老公讲。我说我们早餐啊，我说这个最重要性哦，我说这个早餐我就这样子给他讲嘛，我说最好的医生我说是自己，我说你下次注意一点，我就这样子给他讲哦，我说鼻炎这么严重，我说这些吃了效果这么好，我说我都有学习的，我说老师都这样子说，我说最好的医院是那个厨房，我说最好的药物是那个是食物哦，我说你一定要记住，我就这样子给他讲哦。我说最好的疗效，我说是时间，我说你要慢慢来，我就叫他哦，我说你要能坚持住。刚开始的时候，我就多这样子给他讲哦，他很听话，就是说哦，我说我们就是说爱自己爱家人嘛，我说要从这个早餐开始，效果是最好的，我就这样子给他说。我自己也我有学习到哦，我就说我真的很想分享给更多的人去认识它，然后去用上它哦。我说有坚持，就说坚持吃一定有奇迹发生的，真的我们这些营养素哈、真的很好。反正你有什么哪里不舒服哈、就是说我们都有各种各样的营养素很多嘛，就是说有有这些营养素去调理。嗯像我本来我是那个的呢，不懂一点也不懂的，以前就是东看西看哈，哪里就是说别人说哪里好一点就去哪里哈，那些药房不是都有我们中国人在翻译嘛，到处都有嘛。别人说哪一个药房里的翻译很好，很懂哦，说什么东西吃好，我就会很有我都会跑去的。那个时候不懂，我们不懂这些那个嘛营养素嘛，就是说。很早的时候，我是09年来意大利的哈，我10年的时候，我那个时候有听到，就是说那个他们都说那个安利哈，就是牙膏啊那些，我是有听到的。后来我就是我自己做衣服啊，那个头皮屑很多，什么也洗不掉，洗不干净，我买了很多东西洗哦。后来去一家理发店，那个老板娘告诉我，她说你要不要把安利的洗发水买一瓶来用用看？那个护发素洗发水，我说那可以啊，我就这样子，我就那你用了一瓶洗发水给我，洗了半瓶，我那个头皮屑就洗了就头上就洗了很干净哦，我就想起来这个安利的这些，我说产品这么好，我10年那个时候洗了一瓶洗发水过后，我就没有碰到这个安利这些营养素这么好这么多，我不知道的。就是前年我去那个，就是林林肯老师那个办公室啊，他是会计师嘛，我去他那里，然后我自己看见那个牙膏哦，我就问林肯老师，然后林肯老师给我介绍这些的，本来一点都不知道的，我到心里想起来，我自己真的很幸运认识林林肯老师，把我自己身体啊这些亚健康，就是调理的这么好哦，然后把我老公的鼻也治好。真的很对，幸运。非常今晚我就非常的，分享到这里，我就先说到这里啊，谢谢大哎，家的对对对，聆听。哎呦，林真老师，听到你这边的从纽崔莱的调理营养的个人见证嘛，然后又带动到你丈夫一起受益到这个营养这个调理他的这个鼻炎的困扰嘛，其实就是还好这边就是由你先带动了，然后呢就让大家全家一起受益嘛。
是吧？所以这个非常难得，而且也从你身上啊学习到，就是一般我们就是说夫妻嘛，你煮食物是帮到，就是给另一半的胃给把关住了。可是营养的话呢，精准去到他身体的每一个细胞，所以这个爱的这个力量啊，确实，所以林子老师你这边的带来的这个见证的这个个案啊，非常让我觉得感动也从这个还突然就是讲说，从来不知道原来安利旗下也有这么棒的这个营养补充品啊，是这么样的，只要简单的用上然后呢就这么样3个月调理一个困扰超过接近10年吧的慢性鼻炎。那林真老师自己的这边的亚健康也困扰多久了？我自己这个是从12年的时候哈，我这个嗯，时候饭都拿不住的，都是哪条根吃的哦。我是经常有回中国去看的，哦，然后回中国年开始，去嗯一看就是半年时间看了是有好一点的，然后来意大利做工哈，慢慢的又严重起来，大概有半嗯，年过后嘛，又严重，很严重这样子哈，那听起来得去看，看的就是是有好。从2012年嘛来到这边也超过10年，所以你的丈夫跟你的健康在亚健康这方面都困扰超过10年了。然后通过纽崔莱，通过贵人的这边介绍，然后秀菲老师这边林琼老师这边让你知道了，然后就短短的3个月，然后呢就这么样调理好，实在太给力了。那很好，谢谢林子老师。